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这个手柄会出现的一个问题啊，就是这个扳机异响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这边是好的，对吧？扳机异响，那这个是属于一个品控问题吧，我觉得，而且它往往是发生在3代的手柄。那如果说你的这个手柄的扳机异响正在被这个问题困扰，你首先你可以看一下你这个手柄是不是3代的，你看一下这个 G3，G 后面是3，说明这个手柄是3代的。3代的手柄往往会容易出现这种问题，1代、2代倒不会有，但是3代有，4代、5代好像也没有，就是唯独3代有。那这玩意儿怎么解决呢？很简单，很简单。给它加点润滑脂、润滑油。首先，这个装饰角给它拆开，对吧？然后一个小撬棒套一下。我今天讲的重点不是说怎么去拆手柄，我主要讲的重点是这个地方发生在哪里，故障发生在哪里。然后，如果说要拆手柄的话，可以看一下我平时的那个视频。所以这一部分我会快一点。然后这个4颗螺丝呢，依次给它拆下来。好，4颗螺丝拆下来之后呢，它唯一的阻碍就是这2个小卡扣，这样子给它撬一下，撬一下，好，直接拆。OK， 那是哪里呢？左扳机异响，对吧？这个。咱们的办法呢，其实有2个办法。第一个办法就是给它换一根弹簧，它的主要响是什么响？是这个弹簧响，给它换一个弹簧。或者第2个办法怎么办？给它加点润滑脂，这样子打在这个中间，挤进去，没事，多来一点。好，给它润一润。好像还是没有好，也给它润了这么久了，好像还是没有好，那咋办呢？那没办法，咱们只能第2个办法了，就是咱们发现了病因，但是呢，也是对症下药了，但是病情还是没有好，那咋办呢？直接换一个吧，直接给它换掉。稍等一下，那这个时候我建议大家先把这个主板给它拿下来。也不用拿下来，这样子给它翻过来，这样它不会阻碍你。好，然后给它换这个弹簧，没错，直接给它换一对，然后换一对弹簧。那为啥换一对呢？因为这个弹簧嘛，它用久了之后它会疲劳，所以这个力度可能会变化，所以右边异响了，那右边换了，左边也要换，这样子保证2边的手感尽量差不多吧，对吧？咱们现在来换啊，换的时候你必须要有一根镊子，哎，就下来了。包括这边的，我先演示一下啊，拆弹簧。那它其实是上下它有2个卡扣给你固定住的，所以装的时候呢，咱们先夹住一个。装的时候怎么装呢？稍等，装的时候我建议大家先固定上面的，然后下面的夹住，这么，哎，往这一带就好了，那没有声音了吧？彻底解决了。OK， 那还有一个呢，也是一样子的，先要固定上面的，我是感觉固定上面的更顺手一点。我也可以试一下，固定下面的会怎么样呢？我这么讲大家应该听得懂吧？因为弹簧它是有上下，有这2头。等一下，它这个弹簧对吧？它是有这一头跟这一头，它是有2头来限位来定位的，所以肯定你是要先固定一边，然后再去给它上。那如果固定下面的一边呢，稍微会比较难一点，没有那么轻松，因为你看它这边的空间会比较小，
哎，不，没有对焦，它这空间会比较小，容易被挤出去。当然也是可以的，也可以，也可以。所以看你吧，怎么顺手怎么来。好，那这样子就好了，换了一对弹簧，异响已经给它解决了。好吧，那其实大家的这个异响就是这么回事儿。你可以先去上一个润滑脂，当然我刚刚上了润滑脂之后，我发现还是没有好，那就换弹簧吧，也不是多大的事儿。好吧，那就是这样子。